合同子亥怀抱，京中万日见丹心。焚香导众无魔真经，神威法真即刻降临。斩妖除魔结廓平定，亡良邪魔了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自意，故事明就通晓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一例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万物上至万人丧命，戒除地狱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明蛮暗变，狡诈偷克起哄愚蒙。比见弱小事权不善，以故压平地令自分。犯者凡行速勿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抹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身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者，大事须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拒言难处下手，文恶庄容文道明聪。纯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。气出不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显恭。至诚无喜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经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与忠与诚。不义而刚有道而正，法孝白水一生结清。民不商察职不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心正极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静修身，与汤对己节作对人。不信一说行无天子，共和乎中庸。武林环界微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。曾子三行克足悌己，黄香正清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文王定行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勤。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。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选父母是为孝忠。同气连枝常枕大被，兄有弟恭今有与婚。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加言一行。国礼不得有事，机场鸟兔忽少不宁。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一见兄弟归
非是己心。夫和互顺，如虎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曲有弊端，不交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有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亲有底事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同。君人臣忠，国有增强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如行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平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子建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少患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变，烈火纯青。天地平谁，千古常在。星斗巍峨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迅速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首乎一尘。孟子性善，事端之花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沛亦无道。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苏武困胡，历史久载。汉杰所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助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一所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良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遥遥东闻。列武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此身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过存。成人取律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下人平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隐士，无忠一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僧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抢边巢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之信，无言之辞。无信不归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余义殆尽。无淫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果，恋花原形。侍妾龌龊，鼎力琢磨。
八邪荡然无存，穷不思议达不离道，终身廉洁立德立平，真谛妙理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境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慈念观心，忠义相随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标志不生魔当不住，太和元气奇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避灾吉祥。真经孝行转运改命，经传千秋远者积沃。诵念行久美大圣神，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充塞满盈。唯独武器义气经中，唯独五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心一心，九六乾坤彼岸同灯，轻灾勿忽，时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接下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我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为天，灵宝齐鲁领三地，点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东岩三金地，大正四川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天下水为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寡母，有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瞻前对合同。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莲蝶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摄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今年36年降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瓦显神通，扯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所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即下生，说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座，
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差你常持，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颗。网络有不顺中断，请见谅。4颗5颗6颗7颗8颗9颗10颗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赵朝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赵朝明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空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迫请辞，恳迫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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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谢文信前贤带读。感谢前贤慈悲，感恩后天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队，各位护领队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再见再见。今天是总经理的念。拜拜，大家晚安。再见。